本来一个政党也好，一个国家选举也是一样哈、哦，当然是要开大门走大路，一定要透过公开公正公平的机制，让两方的候选人，同时像赵少康先生讲的也很好啊，是不是让他们先在做民调之前，可以办个一两场，这个说明会，他甚至建议是三场，中南北各一场，这个他当了总统以后要做哪些政策，让乡亲让老百姓更清楚我们的国家领导人他想要怎么样领导我们走到最好的方向，我想这个都是很棒的方法。我想党中央应该是不是也听取一下这个民间的声音哈、哦？我想这样会更容易让党团结一致，然后这个选举选出好的成绩。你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了吗？我想和你分享一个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很重要的理由。 NCC 关中天，没收新闻自由，媒体寒蝉效应很严重，但是中天坚守第四权，监督的力量在中天。请立刻下载中天新闻网 APP， 和我们一起守护台湾，多一个下载就多一份力量。